老板可以摆你这卖下吗？这不行，打好做生意了。哦要小点，我就摆好了。不好意思啊。哎，伯伯，你在这里卖东西啊？我摆一起卖哈。你帮我记好了。旧旧的后院，流浪猫睡熟在摇晃秋千。哇，长得好哦！好，谢谢啦。那张同桌寄的明信片，安静地躺在课桌的里面。快要过完的春天，还有雕刻着图案的门帘，窄窄的、长长的过道连边。老板，你说摆有张吗？说了，谢谢。你帮我摆背兜的哈。好麻烦啦。灰灰，我回来喽。走。灰灰，你看我们今天有好气质嘞，你看。咦，这里还有种柚子。发财了，发财了！灰灰，快来看哦，又好气质嘞。灰灰，你来浇个浪。看也看不到，去也去不了的地方。也许那老街的腔调是属于我的忧伤，嘴角那点微笑越来越勉强。忘不掉的是什么，我也不知道，放不下熟悉片段。回头望一眼，已经很多年的时间。透过手机看着天，我又回到那老街。来点酱油，放点盐，好香啊！蒜苗。不会起包。哎呀，所以你在吃哪样？啷个吃啊？好吃的。哪样好吃的是这？怪照片上捏了。咋子？你搞这个你没喊我？我以为你没得不。这点酸缸都没。够点嘛？咋你做酸缸都强好气得很嘞？我妈弄的啊。那摆个凳子坐嘛。不要，我那一片土，这样老死了的。上你讲漏一手漏了没得？快莫长了，本想漏一手，结果漏子走了。咋个嘞？就是你叫我做酸汤鱼的，我做成盐汤鱼了，咸得很。是不是放了好多盐？酸汤本来都有盐。哦，怪不得我长得那么咸，原来酸汤里面有盐。这个是他妈也得的，丑得很。我感觉我现在没脸吃他就。像我找你个简单的。我就是忘长了不走，我就发现。你是不是验够了2次？